都准备好了？是的，大人。过几日，玄玉会接应你入宫。你这次入宫的唯一任务就是找出侯爷在宫中被关的位置。待几日便是宫中的中秋盛宴，我们会一同入宫，伺机救出侯爷。属下明白。你这么做，有可能会让你丧命。我知道。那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属下这么做。 见吧，我不去，你自己去。哎，我实在没办法一个人面对长汉，你就陪我去吧，好吧？松手啊你！求求你，求求你！你们在做什么呢？长汉，我玄玉在这个地方郑重的给你道歉，对我之前给你说的那些话，做的那些事情，对不起。算了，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提了。 过去了，这怎么可能过得去啊？我一想到我对你说的那些、做的那些，哎呀，过不去的了。玄玉，你做了什么呀？我曾经自以为好心的想要跟他分享一下那个春。没事的，大人。只不过玄玉曾经跟属下分享过一些他所画的春天的景色罢了。荣姑娘，临走之前，我有些事情想向你交代一下，你可以随我来一下吗？你做了什么？我给他看春宫图啊。这是大人的药单，我不在的这段时间内，就拜托你照顾大人了。知道了。刚才你在门口都听到了吧？